今天要介绍一个主题，主题是发财啦，要听吗？要听。哦，就知道你们爱钱，死要钱啊！所谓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，你有勇气听吗？我要听。哈，放轻松啦！我要讲的主题是轻轻松松、随随便便让你意外发财的主题了。电子发票，电子发票是什么？是这种长长的发票，还是短短的发票？通通都不是。那电子发票到底是什么？其实储存在云端的发票，发票储存在云端。那我要怎么看？要准备望远镜吗？还是坐飞机？其实不用那么麻烦，只要利用免费好用 APP 云端发票、发票精灵、发票家，或上网搜寻电子发票整合服务平台，就可以轻松查询电子发票。电子发票到底有什么好处呢？讲那么多废话，当然有好处。那电子发票到底有什么好处？没好处干嘛用？不然干嘛推行？吃饱没事干。就是将电子发票储存于云端硬碟，不用再费力整理统一发票。就知道你很懒。最大的优点是能少砍8万棵树，节能减碳做环保，所以很赞，对吧？另外，你是否老了，常常忘记兑奖？对啊，常常忘记。好啦，我懂的，别哭啦。或是中奖了，发票却遗失而无法领奖，真是好可惜啊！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只要使用手机条码索取电子发票，不仅可以享有发票自动兑奖、中奖 email 通知、设定领奖账户后，中奖奖金还会自动汇入账户，是不是很方便呢？快来申办手机条码，就能享受 VIP 待遇。以后电子发票兑奖、领奖皆由政府帮你搞定，你只要悠闲喝下午茶、聊聊是非、逛逛百货公司，当个贵妇，等中奖 email 通知去领钱就好了。问题来啦，手机条码怎么办？手机条码申办，快来告诉我如何申办。首先拿出传说中武功秘籍电子发票。小你挖沟啊！太深奥吗？武功秘籍？哈，太简单，只要上网搜寻电子发票整合服务平台，点按手机条码申请处，再准备手机号码跟电子信箱，就能轻松练成天下无敌的电子发票。想要发财，要先学会如何使用电子发票，就要练就电子发票神功。哈，所谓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，所以要慎重介绍我们的武器，发财的武器就是载具。知道载具是什么？只要搭配载具索取电子发票 ，so easy。对了，载具其实很常见哦，如悠游卡、iCash、手机条码、自然人凭证、会员卡，都可以作为索取电子发票的载具。有了载具，如何拿到电子发票呢？答案是用手机办理手机条码来索取电子发票。电子发票可以不用印出来，每次去消费时，店员不是给这种长条形，就是短短的发票，真的不太环保，浪费纸张。平常使用载具索取电子发票，只需于消费结账时出示供店员扫描，这样电子发票自动就会储存在云端，不列印出纸本，也不怕发票遗失，更不怕幸运之神飞走了，还更环保，更爱地球。大声给你一个赞！以前要拿着发票一张一张慢慢对，但是超耗时，会忘记，藏不见。现在这些刚刚说的问题都不再是问题了。现在电子发票整合服务平台就跟管家一样，他们会主动通知，或者自行至 iPhone 或财政部电子发票整合服务平台查询是否中奖。如果我已经有很多载具，兑奖时要一个一个查询，很麻烦呢。别担心，方法很简单，只要将所有载具归户至手机条码下，问题就解决了。那要怎么将所有载具归户呢？只要登录财政部电子发票整合平台，选取左下角归户设定，选择你要归户载具类别，并填列相关资料后，按下确认就可以咯。另外也可以携带你想要的归户载具至 7-Eleven， 利用 iPhone 机完成归户哦。当你中奖时，奖金会自动汇进来，每2个月还要自行兑奖。不用，厉害的是，透过服务平台，它会自动兑奖哦。兑奖后，奖金通通汇入指定账户，自己跑邮局兑奖累。电子发票让你轻松兑奖，领奖方便。可是，问题又来啦，电子发票可以捐赠发票吗？当然可以。接下来要说说电子发票如何捐赠给社福团体。以前如果想发挥爱心，将发票捐给社福团体，需将手上的纸本发票投入发票捐赠箱，社福团体再到各摆放捐赠箱地点收集发票，以人工兑奖，既花时又花力，整理发票的成本实在太大了。现在只要在结账前告诉店员我要捐发票，扫描爱心条码后即完成捐赠，系统还会自动兑奖，并主动通知社福团体中奖资讯，既简单又方便，是不是很赞啊？对了，还有一个更轻松的享受发财的方式要告诉你，就是利用手机下载 APP， 让你用一只手指就能帮你解决发票的 APP。 解决发票是把发票销毁吗？不是，是让你以一只手指管理发票的 APP。
那到底是哪些 APP 这么方便呢？那就是发票家、云端发票以及发票精灵。那这些 APP 到底能提供什么帮助呢？它们可以帮你储存你的手机条码，可以查询电子发票及中奖记录，可以扫描电子发票的 QR code 兑奖。只要善加利用这些 APP， 就可以减少整理纸本发票的时间，而且节省人力兑奖的时间，是不是可以很方便的发财啊？最后还有一个最简单的发财方式要告诉你，别忘记索取统一发票，简单吧？祝大家都发财！